刮风不干，咱们干。小生意就这，积少成多。是不是小生意你就需要这种积少成多呀？再有1个小时，2点半吧。5个，辣椒啥都要，辣啥都不要。好，5个辣啥都不要。好嘞。好。好。给外边。8块钱。支付宝到账8元，用碰一下支付有优惠。就1个带1个。就1个带1个。不要算。啊？再加费吧。是的呗。不要算了。要了。要算，我今天不吃蒜。啊，俺不吃蒜。我记你说不吃蒜。支付宝到账。好嘞，好嘞，兄弟。用碰一下支付你说有优惠。我们忙里这放辣椒。有没吃什么辣椒？蒜要不要？蒜要不要？可以。能吃想吃啥拿嘛。好，你走啊。好，慢点，少喝不少，慢点。好，你吃。干24小时哪有24小时？下午4点半到凌晨的0点半，10来个小时嘛，10多个小时。2点半，2点半也可以，保证到2点半之前要有。你信你的吗？你该收拾收拾，项链没退，项链没退。后半部满货。后半夜没卖上货嘞。